大家好，我叫邱海泉，是沙亚波斯兰智能农机有限公司副总经理。我们是一家集研发、生产、销售、服务线上线下一体化的围绕棉花全程产业链机械的制造企业。我们的产品主要有播种机、残末回收机、打药机、三头打包机、三头相似机、六头打包机、六头相似机等。我们的员工基本都是通过网络招聘、校园招聘、人才市场、员工介绍等渠道招聘，不分民族，一视同仁，签订劳动合同，所有员工就业都是双向自主选择，完全自由。经过几年的发展，现在有资深技工60名。近几年，公司始终坚持以科技创新为引领，服务为保障，将年销售额的5%用于产品研发。这是我们博士后科研工作站实验室。我们2020年成立自治区级博士后科研工作站，与新疆农业大学、浙江大学等知名高校进行长期合作，达到校企双方相互支持、优势互补、资源互用、利益共享机制。这是我们的总装部，占地20000平米的生产车间。公司始终抢滩智能制造，从大型激光切割装备到全程流水作业装备，再到 MS 智能化监控与追溯，让制造过程更透明，确保从零部件制作到整件成品品质可靠。我们的产品主要销往新疆、甘肃等，目前销售产面积总量800台，其中54.6%都在本地销售。国产品牌采棉机在阿克苏地区市场占有率达到70%以上。公司始终坚持与时俱进，为棉花产业发展注入工业智慧，综合应用卫星定位系统、网络化管理系统及自动控制等前沿技术，有效提升了棉花产业机械化、现代化、智能化水平。